只猫骂骂咧咧正在互殴着，突然一只小灰猫从空中跳下来，只见它双手张开做出一个劝阻的姿势，然后对着小黄猫骂骂咧咧。此时的小黄猫却吓得不敢再上前攻击。小灰猫转头查看猫窝里的小黑猫，只听小黑猫哭叫着像是在告状。小灰转头和小黄对峙着，随时准备像大干一场。这时女主的出现才让他们停止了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，然后女主和小黄玩起了游戏，看得出小黄精力很充沛。当女主想和小灰互动时，可她却不理不睬，而在不远处的小黄却一直盯着小黑。小黑为了避开小黄，他不得已躲到了阳台。这三只小猫它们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女主告诉我们，两个月之前小黄是家里唯一的一只猫主，后来女主又收养了小黑和小灰，而小黄看到他们的到来就变得很烦躁，从他们第一天相遇战争就没有消停过。而这时小黄从窗户跳进了阳台，对着小黑骂骂咧咧的，好像在说滚出我的家。而小黑却说，现在是我们的家，要走的是你。小黄听到后立马对小黑耍起了喵星拳。随着他们战争越激烈，这时小灰又空降出来。当小黄对着小黑又动起手，小灰上去给小黄一组喵星拳，小黄立马老实了下来。宠物医生说道，当小黄独自享受空间的时候，突然另外两只猫闯入了他的领域，他把小黑和小灰视为入侵者，这对小黄心里造成了非常紧张的状态。随后宠物医生对三只小猫做了心理检测，但让宠物医生没有想到的是，小黄和小黑的心理压力很正常，而小灰的压力数值却超出了正常范围。原来小黄和小黑一直无休地在打架，而小灰为了保持和平，他不得已一直监视着他们，这也给他心理上造成很紧张的压力。那有没有什么办法解决两只猫的战争？宠物医生说道，当母猫轻轻咬住幼猫的脖子时，幼猫会感觉到很放松，并且也变得很乖，所以当他们要打架时，可以尝试用夹子夹住小猫的脖子，这样可以停止他们互相攻击。此时我们看到两只小猫很温顺地躺在了地上，而小灰看在眼里也放松了起来。随后女主放起舒适的钢琴曲，看得出他们有一种很享受的感觉，然后女主又拿出薄荷叶让小灰闻了起来，薄荷叶的味道可以帮助小灰缓解压力，而两只小猫近距离的也没有再发生攻击行为。此时主人的脸上也露出了久违的笑容，